22号晚上，黑沙环金海山花园第14座电标房因为电线老化短路起火，共有121户受到影响，大厦今明两日有临时供电。已经烧毁变黑的电线和电掣，电标房入面仍然弥漫住一股烧焦的味道。22号晚上7点左右，黑沙环金海山花园第14座电标房怀疑电线老化短路起火，共有121户的住户受到影响。在场協助居民的团体代表引述澳电称，经抢修后，大厦公共电力部分已经是23号的0时45分左右恢复，但由于低压制板损毁严重，现时只能够为住户提供临时电。由于要管理公司就找工程公司过嚟，先拖翻条线，咁佢先能够俾临时电，俾临时电啊，咁跟住咧，佢哋都要做翻个电费嘅，咁起码一个礼拜先正式复原，即系。希望今日或者听日咧，就先俾临时电，即系啲住户。有大厦住户同维修人员就表示，喺停电嘅时候听到电表房传出爆炸声，并且冒烟，咁严重嘅停电都仲系第一次。突然之间听到有爆炸声咯，咁样，跟住就冇电啦。一般啊唔系好大声，啪啪啪咁样咯，就系咁。啊，上到有700下度。冇电你一定要意思。有啲驚咯，等咗陣下面提起煙咯，最煙就好大咯。社工局亦都表示，已經啟動緊急應變機制，為受事件影響嘅人士提供協助同支援，並呼籲有需要嘅住户可以前往青州大馬路嘅臨時收容中心暫住。好啊，衛視記者邱碧瑩、梁家傑，澳門報道。